Hello，大家好，我是 Esther。今天呢是彩妆不藏私，所以呢又要请到 Hello，大家好，有没有忘记我？喝酒醉的 Mac， 啊，你好 ，Sale。对，为什么上一集很多人讲我喝醉？我没有喝醉啊。不要，他喝醉更恐怖。现在是很正常的状态。今天有一个主题啊，就是韩妆，因为大部分的人在画韩妆的时候，像我就是会有遇到很大的问题，韩妆都是那种嫩妹型啊，或者是辣妹型。嗯，可是像我长得就是比较老派啊，所以我在画韩妆，要么常常就是颜色过多、过重、过恶心。我觉得像我在画 Esther， 我有观察出来，她的五官就是多画了一笔就会显得浓妆的脸。我觉得位置跟颜色还有那个分量要拿捏好。但我觉得今天这个妆呢，我觉得眉笔会很适合你。它看起来有点太淡了，在镜头前面又是 Jenny。虽然我跟你说，观众朋友们，你看到会觉得很美，就是你知道透透的、水水、粉粉嫩嫩的 ，but 很多都修的。我当初就是被这张照片吸引到，哎，看起来超仙。它真的很漂亮，但是因为我有去看它，就是影片，它的影片的那个颜色跟它最后杂志封面呈现出来颜色是两个颜色。那你要帮我画什么颜色？就是因为你是看到这张图而觉得美，嗯，所以我就画这张图呈现出来的样子，而不是镜头后面真实的样子。但要适合我哟。我们今天就是要教大家不要整个复制艺人的妆到自己的脸上。啊，我想请问你，你有长得像他吗？没有。OK， 根据我的长相，或是有人跟我长得比较类似的，有这种凤眼啊，或是眼睛细长啊，没有卧蚕啊，但是还是想要有调整中庭啊，怎么调？我们今天就交给 Mike 喽。好的，那我们现在就要开始了。好嘞，我们现在要画眼睛开始。然后因为这个妆啊，你会看到他的眼睛就是有点粉粉嫩嫩、粉粉嫩嫩的，所以呢，我就选用一个带粉，但是它又有点鲑鱼棕的颜色，它可以让眼睛打出轮廓，先打干净，就是用这种米白色的。这个吗？对，米白色，这没有什么技巧哦，你就是给它大范围的晕染，比较松的圆头刷。这里，粉棕色是这一颗吗 ？Yeah， 我们今天画的位置我觉得比较特别哦，它不是整个大眼窝上去哦，我会先从睫毛根部。你不管在画什么颜色，都是从睫毛根部这边开始。然后我们今天要让整个妆容啊，它有点无界限的感觉。因为今天这个妆容，它给我三个字：氛围感。所谓的氛围感，就是要让你看起来，哎，这个颜色好像到哪里停啊，好像看不出来。哎，你就把你的脸当成一个画布，你就是用这个笔刷沾一次嘛，然后就这样晕晕晕。你看我都还没有再回沾哦，你就是一直晕。一直晕，更甚至呢，我觉得可以带一点到你的。这个是什么？眼窝三根旁边吗？对，大家不要紧张。那些没三根的人怎么办？哦，那就更要啊。哦，是哦。更要，你已经三根很明显了。那没三根的人不是正好就可以用这个做三根吗？三根跟你的眼影不会是分开的感觉。下面要画是因为 Esther 的中庭稍长，下眼影就很重要。它可以缩短中庭，画下眼影。有没有觉得边化妆边讲话很难？有，觉得美妆 YouTuber 好难，就一边又要想什么正确的词汇，真的，然后一边又要画到对的位置，真的。而且有时候会觉得说，哎，我这边颜色看了 OK 啊，镜头看起来长怎样？有时候真的不一样，对不对？不一样。再拿出一个比较小的刷子，它这个功用是它再度的晕旁边粉色了。哪个粉？这个粉。请记得哦，这次的粉不要偏冷色的，都要带一点暖的。哎，所以是直接晕边边了。直接晕边边了，因为它在更淡了，所以你可以直接再晕边边。等于是一个渐层感。Yeah， 这个粉啊，你也可以同时就是晕下来一点点，不用像刚刚画下眼影，只要画在什么眼睑的位置。嗯，你这个就是可以稍微从眼睑这边这样慢慢的往下晕，哦，眼下腮红。对，有点类似眼下腮红，让整个眼睛好像，哎，它不知道界限会延伸到哪里，好像是腮红又很像是眼睛的感觉，扩很大。对，但是呢，不要整个扩到腮红这里哦，嗯，因为它还是属于眼妆的位置，它到这里而已。对对对对对，眼眶边缘，眼头也要。你是很害怕？对啊，我很害怕。好，因为这几个地方呢，它是眼睛张开直视最清楚。
看到的几个点。然后如果你中间呢，我觉得中间，因为我们等一下还要再铺浅色，所以中间它不是一个大重点。如果你中间上太深的话，它就会整个变成一个大浓妆。哦、oh. ，对，所以今天我们的位置是放在你眼睛张开最明显看到就是这边眼后三角，东方人啊，尤其是东风人，东方人。要不要喝一点啊，老师？就是我们的化妆不能像西方人这个，就是你知道大眼窝。对，我们就是把重点放在眼尾、眼下、眼角这边。然后这边是因为这个妆，我想要带过来一点，要不然平常大家是可以不用画这边的。哦、oh.，Yes。所以如果我珠光随便画可以吗？就这样，好好好，一圈，然后轮廓这边再稍微加深。我上班族，我很忙。也是可以，但是劝你少量多次。因为深色呢很容易失手，到这边眼妆粉色就到这边停了，因为我们等一下还有别的东西。对，哦对，Jenny 她的眼睛，我发现有一个小重点，大家都会觉得她是一个小猫眼，但是她今天这个妆的眼线她有，但是她又不飞。那今天这个妆呢，它其实是比较温柔的，所以我就不会再帮你画上勾的眼线，我只会帮你有点平平的拉出来。OK， 拿出什么木星盘，好用哟！我用这个颜色，对，这个很美，这盘最适合画这个妆了，我觉得。对，这盘很美。然后这个眼线呢，就会请 Esther 直视前方。其实刚好就是有一些人啊，张开眼睛之后，眼尾这个三角会有一个凹陷的小三角块，嗯哼，就在那里加深吧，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对，就是在那边加。然后用眼影画眼线的好处是，它不会让整个眼神看起来很立，但是它又有眼线的效果。像其实 Esther 她的眼睛已经很像了，但假设像我这边没有像 Esther 这个这么尖的话，你可以在眼头再自己小加这个，就是一样拿这种扁平的刷子画在外面。哦、oh. ，不是画在里面哦，因为画在里面你跨不，画在这个肉的外面，往回勾。它就会有微微的尖出来一点，可是因为像你更像蚊子，因为像你本身就已经有了，所以我不会帮你画。OK， 我觉得眼线就是到这儿，然后我们来加什么呢？内眼线。我们什么时候变幼幼台？加睫毛咯。现在要提亮，因为你看 Jenny 的这个眼妆呢，你会发现她的卧蚕那边亮亮的。她的亮亮是透明的亮亮。她的亮亮是透明亮亮，但是假设你今天是要让别人看到的话，你是可以不用画那么亮。但假如你今天你是要上镜头的话，你就要画亮一点。我们日常。好，日常，那就不要那么夸张亮，我们收敛亮。但你要怎么把一个没有卧蚕的人画到有一点点？我的习惯是先在卧蚕那个蓬的位置先打亮，先拿出这种小的尖尖的笔刷。我今天是沾这种香槟精，香槟精笑 ，OK， 你会发现这边鼓起来了，这边给它画下去，会画在眼球正下方哦，不是整条哦。然后呢，这个时候我就会来画小阴影，这个叫做灰棕色。拿一个就是扁平的刷子哦，笑，好，一样呢，在这个正下方。但你是打在那条线上，还是线的旁边？我的卧蚕没有那么下来哦，我的卧蚕在这里而已。你画太下来，它就是变眼袋了。哦、oh. ，所以才会用笑的找那条线。你如果画到这边呢，就不对。哇，眼袋跟卧蚕这么近的人，他们是邻居，很难处理耶。他们是邻居，然后呢，我发现他有一个地方也会打亮，他的眼头。欸、眼头打亮怎么去找那个范围？我有的时候都是，我都看心情。我也是看心情。那像我这种眼睛尖尖的人，我要怎么打？眼睛尖尖的人，而且我眼头又往下长。那我会就是从这边往上啊。你说比我的眼头再高一点点的地方，就是我不会再往下画，再往下画，你就整个眼头太包了。哦，对，我会从头这边往上。我刚刚不是说我们中间眼睛中间不要画太满吗？的原因是因为 Jenny 这边也是她有留白，然后她其实影片看起来她这边是有亮亮的，微亮亮的，一样会拿刚刚的香槟精，轻轻的点在。眼睛的中间，
这个功能也会让整个眼妆不会觉得好像脏脏的、嗯、或者是整个眼妆都是太没有层次、嗯、眉毛给它加上去好不好？你说好不好？ 好，因为我像太妹。对，我们赶快帮 Esther 补救一下她的眉毛，以发色相近的颜色。然后因为眉粉不是很淡嘛，所以这个型就会好像有但是没有很明显的感觉，然后这个时候你再去用眉笔去加强它的形状，我就会这样一笔一笔的，就是不要这样整个一根一根的画。对对对对对，他们连男艺人的眉毛也是这样。哎，那你有去看惊奇队长二吗？没有，因为有很多热爱朴叙俊的人都是很崩溃。很崩溃吗？你说造型吗？对，我说把我的朴叙俊弄成这样，因为欧美的造型是真的跟韩国的不一样的、嗯、就是 我觉得可以稍微画平一点，平下来一点，这个妆就是给人家一种柔柔的气质嘛。那这样眉尾还需要勾吗？我觉得还是要有眉尾，但是可以不用是尖的，可以是钝的，可以像这样钝钝钝钝的。它还有一个很厉害的重点是什么？腮红。这个修饰长中庭的部分，你是不是很期待？我很需要，就很需要。而且我这个人不能不画腮红，我只要不画腮红就会被罗发现，就是那个摄影师，他说你因为那个没有腮红，所以你的脸会看起来。太不想讲，不好讲。他每次讲话都超日系的。我的做法呢，我是会先用腮红霜吗？霜，那要怎么打呢？好，因为像珍妮的这个腮红呢，它也是有点散状的，可是它有一个集中比较深的颜色，它是放在这里。但是 Esther 今天的脸型呢，它这里就已经够往上了。如果我们今天再放在这里，我会觉得这整个妆太成熟，所以我会稍微把它移过来中间一点点，这样吗？对，就是顺便缩短它的这个中庭的困扰，然后我们再慢慢的往外去散开。我觉得腮红霜很方便的是，你可以用手去点开眼中下来，然后这个颧骨旁边的位置，不要上来颧骨这边哦，因为这边就会显得太成熟，看你的脸型啦。对，因为我有发现长得比较可爱的女生，然后她会在颧骨的外侧，然后上一个叫做收缩色，其实就是有点像是这个颜色。她说这样可以收缩，我想说收屁哦，我画在这里，我整个人胀出来，你知道吗？收屁哦，我就这么有怒气，我很气，因为我觉得我被骗了。没有，因为你知道小红书上面是铺天盖地的都是教同一个方法，反而因为这个位置有红色的颜色点缀，更明显哎。嗯，我觉得一整个视觉就看到哦，那里有上腮红。对，哎，你说的没错，因为我以前也会以为是这样，我就干脆不上，我就直接上在凹的地方，反而会觉得哦，重点摆在那里有一点蓬出来的感觉、嗯，不管今天上什么颜色都一样。骗人，气死我！然后我们腮红哈，哦，马上接回来，我们腮红哈，不要上超过这个叫什么鼻翼、嗯，鼻翼下面。我发现这样子眼睛这一段是往下。对，就这一段往下、嗯、不会这样子往上飞。对对对对对对，这个就是为什么我刚刚的粉色的眼影啊刷到下面我都不怕，因为它这样可以跟这个腮红有点连接，它就不会让你觉得说哦，眼妆一个然后腮红一个，因为我们今天选的都是同色系的，你就会觉得说哎，好像融合在一起了。对，哇哦，而且苹果肌还有光泽。对，所以建议大家可以用这种腮红霜或者是腮红液，它有什么粉紫色啊？欢迎 Make 找我们。对，欢迎 Make 找我们。欢迎 Make 找我们，谢谢。腮红，对，腮红上完了，所以这边也不处理了。我跟你说，好像其实也不需要。如果你这边在上腮红，你这边就凹了。哦。因为你这边就有凹的问题，你跟我一样。哦。因为我们这边都很凹嘛。颧骨下面这边。对，所以如果你这边在上腮红，你就会觉得，哎，我这边怎么又一个颜色在下去了？这种妆啊，这边就不要再上阴影跟腮红、嗯，我觉得就把腮红集中在这边。我发现 Jenny 啊，这个妆啊，鼻子啊、山根啊、嘴巴啊，都亮亮的，对不对？这个时候呢，你可以拿粉状的打亮，你也可以拿膏状的打亮。像这个啊，这个牌子的高光膏，我觉得它是可以妆后上的。粉状上去的粉感会太重，我希望它还是保留那种水感透透的感觉，所以我今天先选用高光膏，不会、欸、很亮哎、欸，很亮，它很高挺的鼻子，鼻梁转折处让它的更高挺，然后我还要打一点在唇峰的位置，
眼下打完会看起来年轻十岁。我发现是打在这个位置，以往大家都是会打在哪里？这边，哦，对不对？大家就会觉得，哦，我这样会让苹果肌蓬起来。但是刚刚打完这个腮红，它是不是也会让苹果肌蓬起来的效果？对，你要让整个视觉集中在这边，你这边如果提亮，腮红整个看起来会再更明显。我后来发现，因为如果整个打在这个苹果肌啊这边，你就会让别人哦视觉感好像你整个脸这边很蓬，但是你脸好像很胀的感觉，比较肿。对，比较肿。所以我现在就是会把打亮缩减在眼下这个位置。它这里的颜色可以更浅，那也可以用高光高做的意思，也可以，但是看你怕不怕失手了。我们在 Esther 眼下这边提亮之后呢，它就会让整个五官啊再更集中，然后腮红这边呢会再更蓬更明显。然后我们接下来最后一个重点就是放在嘴巴，用粉底或是遮瑕把它遮掉。我不会整个遮掉，主要是这个唇边，嗯，因为呢我们今天不是要画欧美的那种饱满唇，所以呢唇线还有外形它不是一个重点，所以今天这个唇线它是会有点干扰我的唇形的。然后呢我画会从唇的中央往外，但我的嘴唇这么薄，你有要我唇峰会稍微把它画出来，就是我不会按照你原本的唇峰画。这个优点也是可以缩短的最在意的人中，欸，应该很多人化妆都会帮你加出来，会先问我要不要加，我都会说加再加，我都没问，直接加，欸，因为我自己是加很多，okay。 然后我会再叠一个唇蜜类的东西，因为它的唇呢看起来是水水啾啾的，我们就不要全部都用雾面的哈，一样都是从里面往外哦。你这样的话你就会觉得说，哎，怎么好像外面的唇线就是变得没有很明显，那是因为我们的画法它不是这样整片的画，然后再加上我们刚刚有先把唇边先打淡，我会再加唇蜜上去，还要加，我都没加再加，我都那个是比较颜色的唇蜜，但如果你今天要让整个妆再更 biu 的感觉的话，什么是 biu？ 就会让整个唇再更水 biu 的感觉，水嫩的感觉，让它加成，你就再加一个透明的唇蜜，我不会叠整张嘴，我只叠在中间，你就会觉得哇，整个嘴很想给它精锐，嘟起来了，嘟起来了。这也会让你的唇部有扩大的效果，肉感，你就不会觉得哦，嘴巴好憋哦，你整个脸又看起来水水的。今天 Jenny 这个妆呢，就是水嫩，但是又有氛围感的感觉。你自己再弄一个垃圾袋在那个镜头前面，你就有朦胧感。对，对，我觉得颜色跟顺序就是这样。那如果大家觉得怕太重或者太轻，你就是在调整你的用量就好了。是不是其实颜色他们也可以自己调？对，因为比如说你惯用习惯用的颜色也可以，比如说你今天怕你妆太立，什么轮廓太深，你就不要带到眉头这边，你就是可以把重点放在我刚刚说的，就是眼尾三角区这边，还有睫毛根部。像我们两个的脸型啊，你就可以加在眼睑这边，你这边一定要画。像我也很喜欢画这边，我如果这边没画，脸就会看起来很长。像我这边也是很长，我下面的眼影一定要画。这就是我们今天的 Jenny 妆，大家觉得如何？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哦。如果你觉得不像的话也没关系，我不管。Yeah。 我本来就不是 Jenny 啊， Hello。 对啊， Hello。 我们是教这个氛围感还有这个妆的感觉。但我今天学到最多的就是腮红的那个位置，哦，竟然是腮红，因为跟我平常想的完全不一样。如果你有什么样子的问题都欢迎问，可以问我，我会把他的 IG 呢放在资讯栏，然后我们今天用过的所有东西我也会把它放在资讯栏，即便它只用了一格而已，即便只用了一格，小凯老师也是可以来找我哦。我也是会把它放在资讯栏让大家知道。不过笔刷的部分呢，由于老师的那个笔刷就是年久有一点点斑驳，它的型号有时候不在，我们就找类似的就可以了。对，没错。那新朋友的话，记得订阅朋友看起来，当然想要去看 Mike 更多他的作品，或是你直接想要敲他工作还是找他上课的话，都可以在资讯栏找到他的 IG 打脸型。拜拜呀。Yeah!